Hello， 大家好，我是徐玉。那我们今天呢，大概用个三分钟的时间，非常短的啊，短评一下这个安培吉明到底该不该让我们适应进化？因为说实话啦，这次直接看这几个小奖的话，我是觉得其实真的没什么必要去抽啦。所以我们今天就会主要只在安培吉明到底值不值得我们进化的部分。那如果你说没有安培吉明，然后想说要不要抽这次啊，我就建议真的就不要了。我觉得可以等礼拜五的活动看看。那我们今天就看看这个角色的技能怎么样喽？人类动物恢复型三维的话是266，26228755915014。队长技的话是全角色 HP 攻击力跟回复力提升 10%， 50% 以下的时候绿属性攻击力跟回复力提升3000。CD 5中央转一个炸弹是一株超大，特定范围啊转五色各破坏株各一颗， 15% 几率掉落爱心爆弹，五回合爱心株跟爆弹增幅啊绿属性跟动物回复力提升 50， 三回合掉落12个自身炸弹是一株大。CG 的话是以自身回复力给予单体伤害，那威力的话是回复力的两倍。那绿属性跟共物的攻击还有回复力提升 50， 那 HP 回复，那回复力是回复力的 5%。那被动一的话是破障跟破伤，还有防毒。被动二的话是绿属性跟动物点燃次数加一，绿色族连锁。被动三的话是绿属性跟动物恢复力提升2000，那每回合掉落一个爱心破坏族。被动四的话是任意角色发动主动技能时，绿属性跟动物恢复力提升2000，暴风强化200%。被动五的话是爱心转黄色转爱心族掉落。被动六的话是绿属性跟动物在前头时，绿色猪转一个自身炸弹是一个大掉落。整个来说啦，我觉得如果要特别要用的话，可能主要还是在于它的被动四以及它的主动技落板的部分。然后 CG 其实也真的蛮痛的哦，自身回复力两倍的伤害，然后还可以叠攻跟叠攻叠回啊，然后还有增幅回加回复的部分。所以整个表现来说的话，我觉得其实它这一支主要还是在于它的一些功能性的部分啦。所以说如果真的要特别为了这支去抽，我当然是觉得是还好。那如果你说你真的要练到底，我觉得其实被动五跟被动六也看状况，因为其实黄转爱心珠掉落就同时也会稀释掉一些其他技能的弱势角色这样子啦。整个来说，今天我可能就会想要主要是在讲安培吉明，然后我们的曼妖有 EX 以及我们达尔文这三支到底。如果真的三支要挑一支的话，我会先挑谁齁？说句实在话，我是觉得麦耶尔是坦度跟回复能力当然是还蛮好的。那安培吉明的话就是真的是完全补师啦。那达尔文当然算是一个全能角，但是因为真的他的上修辅助在台版真的看起来真的蛮令人失望的啦。但是他的技能组确实也是没有太差啦。所以如果真的要有三选一的话，我觉得可能还是达尔文会先，然后再来是麦耶尔，最后一个我才会给到安培吉明的部分啦。那他的技能组来说其实就是单纯是一个回血性的比较多的一个角色，你说要让他做队伍打手其实也没有那么一个必要性啦，因为几乎都是落爱心方面的东西啦，就真的是会回非常多，也有非常大量易补的功能这样子，但也就如此而已，差不多这个角色应该就是这样啦。那今天的分析就差不多到这边，喜欢我今天的影片，赶快订阅，个喜欢帮我分享出去，今天就这样子咯，拜拜。